首先处理一下鸭子，因为是现杀的活鸭，所以呢还有一些杂毛没有拔干净。处理干净之后呢，用刀剁成小块。不知道什么原因，很多人不喜欢吃鸭子，但是其实鸭子既便宜，营养又丰富。我们这里卖的活鸭呢，才8块钱一斤，非常的划算。锅中烧水，下入剁成块的鸭子，倒入一些料酒去腥，开大火烧开，然后用漏勺捞出备用。这时汤中已经能看到很多油脂了，把鸭肉放入清水中冲洗干净。热锅倒入少许的底油滑锅，油热下入焯水的鸭块，大火翻炒，把鸭肉略微的煎一下，煎出少许的油脂，然后倒入开水，水量呢没过鸭肉，开大火烧开。这时候呢，准备一口砂锅，把鸭肉和鸭汤全部倒入砂锅中。下面来准备一样做老鸭汤的关键食材党参，这个呢在菜场很常见，一般都是几块钱一两，价格不贵。有了它呢，鸭汤才能变得香味浓郁，鲜美可口。再来几根小葱，一块拍碎的生姜、桂皮、香叶还有八角。大火烧开之后盖上盖子，转小火慢炖2到3个小时。2个半小时之后呢，打开盖子，挑出葱姜还有香料。配菜的话，小撒还是比较喜欢菌类的，既能提鲜，口感也特别好。不知道大家平时煮汤都喜欢放什么配菜呢？这次呢，选择的是海鲜菇，先清洗干净，然后放入砂锅中，盖上盖子，转大火炖5分钟就可以了。需要注意的是，煲汤一定要最后再调味，否则煮出来的肉会又干又柴。加入1勺半的盐，半勺的白胡椒粉，稍微的搅拌一下，关火盛出来就可以了。这道秘制老鸭汤呢就做好了，汤汁鲜美，鸭肉酥烂，赶快趁着周末煮上一锅犒劳一下自己吧。